臀部倾斜。臀部倾斜。小爱，小爱，小爱，退下。现在智能马桶真是高科技了，都是语音控制。问是晾衣架还是马桶还是窗帘，都是小爱小爱。这是一款智能马桶，这个智能马桶离这个干湿分离的门太近了，如果这个身材肥胖一点都坐不下去，这一点设计的有点不合理，应该把那个马桶的孔位挪到这个中间位置能好一点。商家带的法兰业主没用，业主买了这种橡胶的这种法兰也不错。马桶坐上去之后开始试水，这个马桶还带泡沫盾，试完水确保不漏再进行打玻璃胶。小爱小爱，马桶冲水。小爱小爱，臀部倾斜。臀部倾斜。小爱，退下。确保马桶不漏水，把玻璃胶打上就可以了，这个马桶就安装完成了。这个可以语音控制，也可以遥控器控制，都可以的。这个马桶就是离这个干湿分离的门太近了。